他们说房价贵了，那就放开限购呗。他们说是房价贵了，那就降低利率。是房价贵了，把首付也降下来行呗。是房价贵，是房价贵呀。那三胎政策我也放开。是房价贵，他听不懂啊。那你吵吵什么？你吵吵跟谁吵呢？那你中介费降低一点不就得了吗？要不我降点儿，弄死你我。